选择立式空调时，应综合考虑空间大小、能效比、附加功能、品牌信誉、用户评价和价格等因素。在炎热的夏季，立式空调以其卓越的制冷效果和时尚的外观，成为许多家庭和办公室的首选。但是在众多品牌和型号中，我们应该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立式空调呢？以下是一些实用的选择技巧。一、考虑空间大小。首先，考虑您需要冷却的空间大小。立式空调的制冷能力通常以匹马力来衡量，一般来说，每平方米需要约200瓦的制冷能力。因此，如果您的房间是20平方米，那么大约需要4匹的空调来满足需求。二、能效比。能效比1:2是衡量空调能效的重要指标，这个比率越高，空调运行的效率越高。长期来看，可以节省更多的电费。选择能效比标示为1级的空调，虽然初期投资较高，但长远来看更经济。三、附加功能。现代立式空调通常具有多种附加功能，如智能控制、睡眠模式、儿童锁等。智能控制可以让您通过手机应用远程控制空调，睡眠模式会在夜间自动调整温度，以确保舒适睡眠。儿童锁则可以防止孩子误操作。四、品牌与售后服务。选择知名品牌的空调，可以在质量和售后服务上有更多的保障。了解品牌的售后服务网络，确保在使用过程中遇到问题能够得到及时的解决。五、用户评价。在购买之前，不妨查看其他用户的评价，他们的使用体验可以作为您选择的一个重要参考。六、价格与预算。立式空调的价格差异较大，从几千元到上万元不等。确定您的预算范围，并在此基础上比较不同品牌和型号的性价比。一、小米3匹新1级能效自然风空调。小米立式空调以其智能化和高性价比著称，3匹的制冷能力适合20到30平方米的空间，具备变频冷暖功能、智能自清洁以及1级能效认证，确保节能，同时提供强劲的制冷效果。二、美的酷省电3匹立式柜机美的酷省电系列空调，以其省电技术和卓越性能赢得了广大用户的喜爱，适合32到48平米空间使用，节能效果提升37%，F 值高达4.6，大风口设计，4项扫风，风量高达1550立方米。H 三、海尔劲跃3匹立式柜机，海尔劲跃新1级能效适用于约30到40平方米的空间，采用30稀土压缩机，轻松应对极端温度，左右90度大角度摆风设计，风量1510立方米。H 具备一键防止吹功能。以上3款立式空调具有较高的性价比和用户口碑，是2024年市场上值得推荐的优质产品。合理的选购和使用，可以让您在炎热的夏日享受到清凉舒适的环境。